主席，各位同仁，沈处长及其他的官员，大家早。主席，我可不可以请沈处长？好，请沈处长。沈处长，大家大概今天早上哈，副委员好，都在关心这件事情哈，有一些处长已经都被问过了啦。那我想请教一下哈，现在我们的邦交国还有几国？23国。23国里面有签这个所谓引渡，这个条约的大概有几国？有5个国家。啊，那18个还不签，为什么？我想我们在逐步的努力。这个还要努力啊。是。那我看你们这个跟马绍尔哈签的这个，是这个内容哦，蛮具体，这个应该可以做样本吧？国民一改就够了吧？啊，还是每一个国家有不同的引渡哦，这应该国民一改就够了哈。很容易吧，大致上，以马绍尔群岛的这个案子来讲，不必了。我条约内容的规定大致上跟我们的引渡法跟国际的引渡实务大概都一样，大致接近的。不是，不要讲到这样，应该都要一样，不然的话，没有，你还要弄一个不同的，不跟国际的不太一样的吗？这不是很奇怪吗？这中间、好了，是啊，需要努力了。是，那23国已经努力到5国了啦。是，奇怪啊，那会邦交国已经签几国了？非邦交国还没有签，都没有。好，那我们的外交部啊，跟外邦交国签0，那跟乙邦交国23个里面签5个，那大概是20几%而已呢。那这个属当啊，这当到不行。好了，那我问你一下啦，困难在哪里？是我们外交部无能呢，还是有谁在扯你们后腿？我想都不是这个原因了，因为就是不是您这成果不好了，怎么会没有原因？我刚才也提到，就是说，像这个除了引渡条约以外啊，也有这些遣送受裁判人条约，也有司法互助协定。我先讲说比照这个就好了，这个完全很清楚，已经今天拿到我们立委来了嘛。是像这样子的条约，谁在阻挡里面去签这个条约？为什么现在才5国？是。我特别讲了，中国有没有在打压啦？有没有扯后腿啦？啊？这个拖延，这个、啊、不然我再明讲了，有还是没有？还是马英九在有没有在扯后腿？怕中国生气？我现在问你困难在哪，有没有帮你解决？还是我们立委在扯你们后腿，很怕你们去签？为什么会那么慢啊？如果这些都排除掉，只剩下就是外交部无能了啊？所以哦，这个你要讲清楚啊！中国有没有在打压？都不是这些原因了、啊，都不是这些原因。啊，不是这些原因，为什么成绩这个突委员报告才20几%？这个像跟突委员报告，比如说我们跟萨尔瓦多，我们跟瓜地马拉，我们跟洪都拉斯也在洽谈。对。但是比如说双方对政治犯、对死刑的议题意见不一，所以还要需要时间呢去沟通。后来外公去商量。锦上添花的哈，尤其是我们邦交国的哈，竟然还可以拖那么久哈。那我请教一个，如果一个国家不断的努力，如果一个国家本来已经签了，假设马绍尔，突然断交了，这个突然消失吗？还是要去修改，还是要怎么样？看断交以后，刚才我念的这个这个条约法的规定，我再复述一遍，就是条约当事国间断绝外交或领事关系，不影响彼此间由条约确定之法律关系。Oh, OK， 好，那我问你哦，如果马绍尔跟我们断交了哈，我们一开始就写中华民国跟政府跟马绍尔群岛共和国嘛什么等等哈，这个一旦断交，他会不会连名字都要求你改，还是说没有这个反正签过就签过了，怎么会因为断交就没有掉呢？如果在美，如果像在美国的 case， 我讲说每一个 case 也许不一样，像在美国的 case， 我们在断交之前的其他的这些条约协定应该都是维持效力的，因为台湾关系法的关系，名字有没有改？名字没有改，没有去改吗？没有，我知道你的。我现在这样子了，现在哈、哦，这个东西哈、哦，对我们来讲哈、哦，马绍尔有多少万人？6万多个人呐、啊，6万多个人而已，是不是？6万7千人，60几万，6万而已嘛，六万是比一个，不要讲七啦，七都太不好，比一个镇那种还少，你知道吗？所以哈、哦，跟这个小的国家签的，我们今天拿来，当然不是在讨论这个内容。
这个内容不是那么重要，坦白讲，因为刚刚黄伟哲说印度没有，我们比较大的会发生问题在哪里？日本、美国、英国这些国家，我们会发生比较多需要互相帮忙的，这个很确定。在这边的努力不努力去签邦交国，邦交国很好签啊，说也才签五个。那如果是说中国打压，那三年来马英九哈一直去拍人家马屁。那这个不是已经说要互不承认，但是互不否认啊？啊，互不否认，哎嘛，这几块行就出来，互不否认，至少这个东西是为了解决犯罪问题。我们都快要跟中国去谈了，竟然我们跟其他国家的问题不解决，啊，不立马还送哎，送哎，意思说让我们哈、哦、至少邦交国哈、哦，你不要管我嘛，哦，我搞完之前不要再捣蛋嘛，我捣蛋就是说讲马英九配合。中国导弹不要这样子嘛，让外交部好好放手去做嘛，那多做一点成绩出来嘛。虽然我知道你们做马上好后事做这一些小国家啦，几乎没有引渡的机会啦，几乎没有啦，非常少啦，真正需要的可能是大国家啦，日本可能需要很多啦，就我们就犯罪了，然后其他问题啦，美国可能犯罪很多啦，所以这个可能是我们要非常认真的去处理的，不是马绍尔，但是至少你给我们爽一下嘛。哎，已经互不否认了，不是吗？我们现在是互不否认还是怎么样？这位委员，关于这个引渡条约或是引渡协定的签署啊，外交部是外交部的重要工作，外交部也在积极推动。那我相信马绍尔群岛作为我们的邦交国，有它的重要性。那我们愿意在这个邦交的这个架构之下，促进双方在司法权方面的合作。更重要的是跟美国签，不是吗？我们也在努力，刚才我也报告了，国家签不是吗？刚才我也报告了，我们跟美国是在洽谈这个事情。对了，是这个要认真的去推动，这个比较重要。我们是认真的推动。二十几个邦交国，只有五国，这个怎么还算认真？我看不到认真在哪里。现在跟中国好到巴黎巴黎，被人家哈注意说你是在卖台了。哎，为什么我马英九提出来就叫卖台？你上面提出来就不是，连这样子的竟然。中国都还不让我们跟自己的邦交国签，啊，这嘛是会对我们外交部让你们做不了事情吗？委员，我刚才讲说没有这，委员，我刚才跟您报告没有这个原因存在，外交部一定是全力去推动。没有原因都不敢讲原因，这个就是中国看不起附近。但是好了，假设没有这个原因，那只是一个嘛，外交部嘛，看紧坚持点嘛。我们是很认真，所以今天把这个案子也提到立法院来报告。你是正式对不对？不是，哦，你尝试哦，是。怪不得这样子，那反正你不会跑，不会走。哎，这个哈、哦，把二十几个国家签五国叫做很认真的结果。哎，我想哦，我们立法委搞不好你们自己的观点听得拢开气派些。你这个叫做很认真的、哦，拜托一下好不好？我会继续报告，跟您跟大院报告这些工作的相关进展。对了，如果你有困难，我们就来用一什么让你们有八股。如果是马英九想要讨好中国，你就去跟他报告说拜托卖啊呢。啊，如果是中国要打压，你就跟我们讲是中国打压，我们用什么方式？那至少，重要的是美国、日本啊哈。你可不可以哈、哦、跟我们一个书面的说，你跟美国正在认真到哪里了？大概预计什么时候是进度？预计什么时候会有成果？你们还在讲我们国防外交委员会哦。哦，虽然我现在这不是了，我们都在关心国家大事嘛。那这个国家大事总要看你们努力呀、啊。你们努力哈、哦，告诉我们说23国里面只有5国，那其他理由，其他理由我们看不出你们努力嘛。哪一点那个跟大国家目前努力到哪里的进度报告给我们一下好不好？是，哦、我们在书面提出报告，谢谢。